据港媒报道，周杰伦在香港开演唱会之时，有媒体拍到小周周海瑟薇的正面照。照片中，海瑟薇穿着粉色的小裙子，扎着小辫，怀抱毛绒玩具在商场跑跑跳跳，很是可爱。海瑟薇的正面五官也被曝光，不但嘴巴跟下巴都跟爸爸非常相似，还遗传了周董的招牌小眼睛。被拍当日，昆凌带着小周周在香港元芳商场购物，同行的还有一男一女助手。为了避免被别人发现那是周杰伦的女儿，昆凌特意与女儿保持距离，让助手带孩子。